给。到了。今天放假出来钓鱼，旁边来了只大胖猫，你来跟我讨鱼吃吗？哎呀呀，我可经常空军的呀，还不知道能不能钓到呢。快上鱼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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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上鱼！咋整啊？好着急啊！他就在旁边一直看着我，半小时过去了，还是一口没有啊！浮漂愣是动都没动。杀！这姿势可真优雅。就这样，他在旁边一直等，也不走不闹的。这可真是急死我了！打个窝再试试看。小家伙开始在我脚下撒娇了。等会儿啊！他可能以为我有鱼不肯给他呢，这回他该有多失望啊！这上蹿下跳的，看着比我还忙呢，真是奇怪，今天鱼口特别的差。这背影看着可真惨啊！实在对不起啊，小灰灰，我真不是故意的。给口啊！他还没放弃我。没了！哇哇哇！这条鱼不小啊！哇！这个还得留一会，不然容易脱钩了。啊，这条大！差不多了。现场大抄网，快整上来了！正口，知道这是什么鱼吗？来，别跑啊！等我等了那么久了，给。到了。那先存着吧。哎呀妈呀，又来一只啊！看那架势也是来给我讨鱼吃的。要不要？给。咋都不吃啊？他俩都不吃啊？那也不能饿着他们吧？我回家给他们拿营养去。我家的主子也很爱吃这个。快，我来了！都要饿坏了吧？给。别着急，慢慢吃呀，吃的也太香了吧！今天专门给你们拿的网易严选鲜蒸猫粮，之前喂你们的时候就特别爱吃，这次也是又吃上细糠了。知道你们天气一冷肚子就容易不舒服，这款鲜蒸猫粮是网易大厂特地给玻璃胃消化不好的小猫研发的，用的是专研的3D 乳化鲜蒸工艺。简单来说就是把你们爱吃的鲜肉做成猫咪界的婴儿辅食，再慢烘成这种酥脆多孔的猫粮颗粒，有营养又好吸收，是口性也杠杠的，再有成分丁酸钠给你们的肚肚穿上黄金铠甲，我也放心了。要多吃点，萌长肉肉过冬啊！哎呀妈呀，又来一只啊！这只也太可爱了吧，能摸啊！哦，你好乖呀！没事，啥也没发生。不行了，家人们没心思钓鱼了。撸猫！光顾着撸猫，差点忘了你是来干啥的。给，吃上了。慢点吃，都是你们的。快，继续钓点小鱼给他们补补，他们还在等鱼呢，还没放弃我呢，喝水去了。哎呀妈呀，又来一只啊！要不要？你敢吃吗？给。小家伙，你还真敢吃啊！吃上了！此时这只小猫咪还一直在我这撒娇呢，它非得上我这待着。又来了！哇，罗非，好大！这条起码3斤左右。不行，它还在发力。哇！哎，疯了！紧接着就上了小鱼，他们看到小鱼可激动了。给，吃上了！这只小家伙还在这等呢。哇来了！上抄网，又是这种鱼，今天全是这个鱼，真奇怪，力气真的特别大。要不要？要不你也试试看呗。给。又来鱼了，这条个头一般般，胖嘟嘟的，存。